别叫，好好看清楚有多少杀手。这衣服太紧了，我好难受。哦，是你太大了。刚才萧十三让冷一军换上了尹昭歌的衣服后，就和他一起出来吸引外面的战神级杀手，好带出去一网打尽，以免伤到尹家的人。哼！快滚！我是有老婆的，再不松手我就杀了你。我害怕。给我死！要死了吗？哈，是要死了，但不是我们，而是他们。什么？你说什么？怎么可能？天王级，刚刚追得很爽吗？哼！你刚刚砍的车，砍得也很爽是吧？不好，这是陷阱，快撤！哈，逃得了吗？还是都留下吧。就是你们俩刺穿我的车顶吧。刺，四个。就是你打穿了老子的车身。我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我见过你，你是天神殿的。你话太多了。你到底是什么实力？是什么人？哈，一个可怜人罢了。至于我的实力，你不是已经猜到了吗？封号战神吧，不过现在退役了。我现在就只想陪着微微跟小小，怎么样？满意了吗？那微微知道吗？你说呢？明白过后的冷一军，眼神无比复杂地看着眼前这个男人。这一刻，他觉得眼前的男人是那么的帅，那么的无法形容的优秀。微微，你真的这辈子都会幸福的，你真的找对了人，找到了一个最可靠的人。萧十三，那现在我们去哪啊？杀回尹家吗？啊，你说呢？你之前不是跟我妻子说让我给你介绍一个和杀手一样的强大帅气而又冷酷的男人吗？而我呢，好人就做到底，我这就给你介绍一个。萧十三，你说真的呢？废话，骗你这种女人我闲得慌，真以为我还想跟你在一起待着呢？他帅吗？他叫什么啊？跟你一样是域外战场上的封号战神吗？他性格是啥样的？帅，名字叫灭，27岁，天王级。大哥，听着，我只说一遍，你旁边的那个女人叫冷一军，29岁，长相你自己看，从没谈过恋爱。你现在保护她去尹家，然后保护尹昭哥，白夜有可能要来。现在我说完了，剩下的别问我，我走了，而且别跟着我，你们自己走。卧槽，这货是不是太过分了？我把他当大哥，他把我当啥了？工具人，把我从域外叫回来，然后自己就跑了。那个，刚刚我大哥瞎说的，你别当真啊。东啊，他没瞎说啊，本来就是我让他给我介绍男朋友的啊。你好 ，Man， 我叫冷一军，半步战神级，没有谈过恋爱，身体纯洁，很高兴认识你。我能跑吗？我想回去杀域外战场的天王去，行吗？小哥哥，你觉得呢？是姐姐不好看吗？白夜看着身前不远处上百名警员忙碌的情景，眼中爆发出无比暴虐森寒至极的杀意。是谁杀了我二组全部的兄弟？我要杀了你！你完了！闲杂人等不要靠近，我兄弟死了我都不能看看吗？不好，这里还有一个同伙，快来人。同一时间，正被冷一军拉着在尹家大门口吃东西的灭手机颤动，他拿出手机看了看，随后脸色就是一变。啊，灭，你怎么了？你自己看看吧。